想买的东西就买吧，贵就贵一点，毕竟你遇到喜欢的人，你喜欢他，他不一定喜欢你，但是遇到喜欢的东西，只要你肯出钱，他就是你的。小姐姐，喜欢就买，胖了就减，不爱就走，全力以赴，你会很酷。你觉得我是干啥的？不是卖丝儿的。不，其实我是一名歌手。啊，我先问一下，你喜欢歌吗？喜欢呀。其实哥也喜欢你。对不起啊，你在我这儿看勺子也看那么久了，我也喜欢你很久了，差点就以为你是我的了。其实我很开心，也很荣幸今天能在这儿遇见你，只是很遗憾没办法拥有你。哎，你喜欢我啥呀？我喜欢你并不是因为你的长相，而是因为你在特殊的时间给了我别人给不了的感觉。你说不出哪里好，但就是谁也代替不了。想买的东西就买吧，贵就贵一点。